教你说客家话好吗？好，小公客家话吗？小吗？小啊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怎么说？可以哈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用客家话这句话怎么讲？你跟我爱名呢？哎哥，你哦那买名？你的家在哪里？怎么说？你屋卡从哪里？住他在哪里？你屋卡从哪里？再说一遍。对呀，你也说一遍，你对吗？你屋他从哪里？对吗？不对呀。不说啊？不说，不录了。那我说一句，你说一句。你屋卡从哪里？你屋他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从哪里？從哪里？在哪里？從唔法。要說客家話嚟講，亞胡卡，從唔法。你早餐吃什麼？那怎麼說？妹妹就不知道了，那你呢？早餐我不会说。那吃什麼呢？吃米饭。吃馬雞。你早餐吃馬雞？早餐吃哪？吃馬雞。馬雞。是哪？馬雞就是說什麼？什麼？有。對啦。你希買嘅東西。你黑馬的東西，這是什麼東西？是吧？這是什麼東西？就是你黑馬的東西。對呀，你黑馬嘅哪個黑？東西。我知道。你去哪裡？你去哪裡？你去哪裡？哪裡？媽媽，我要回家。媽媽，我愛在屋卡。啊，媽媽，我愛在屋卡。我愛。愛。愛。在屋卡。這衣服好髒哦。這衣服好髒，怎麼說？髒髒好耐哦。你稍稍耐嗎？耐嗎？我不要說衣服。不要說衣服。歡迎大家來買豬料。看你呀豬料。歡迎大家來買豬料。來買豬料。